睡觉打呼噜，大部分人会觉得这说明睡得香是好事，真的是这么回事吗？单纯的打呼噜呢，确实问题不大，大家呢也不用太担心。来，我给大家听一下这种打呼噜。在医学上，这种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简称 OSAS， 这是一种病。我相信大部分人对它有些了解，但并不知道它的危害。如果你已经年过40了，像这样的打呼噜，千万要注意了。这种呼吸暂停停了之后，血里的氧气就会往下掉，很容易导致缺氧，引发炎症、应激、交感兴奋，最后呢，对我们全身的多器官、多系统造成损害。在心血管这一块，很多人因此得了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梗、心衰。研究显示呢，冠心病的患者当中，约有30%合并 OSAS， 在心梗当中，这一比例竟然到了69%。说到这儿，我相信你不会觉得打呼噜是一个正常的事了吧？生活中，如果你有朋友不了解自己的打呼噜情况呢，也不知道它的严不严重呢，最好去做一个睡眠呼吸的监测。基本上呼吸科都给你能定个调，通过监测你的心率、血氧的情况来判定你打呼噜到底严不严重。如果你的血氧饱和度一直比较低，时间长了就可能会导致高血压、冠心病房颤，甚至心梗猝死。希望大家呢对打呼噜这件事儿一定要引起关注，别让一时的疏忽呢成为终身的遗憾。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呼吸暂停呢？主要还是与肥胖有关系。所以如果你身边有这样的朋友，一定要督促他们减肥。另外呢，扁桃体的肥大、腺样体的肥大、鼻息肉、舌根的肥厚等等，都会引起气道阻塞。像这样呢，手术切除就可以了。当然，也可以根据个人的情况，在内科医生的指导下，采用口腔矫治器呼吸机治疗等等。总之呢，保证你的血氧正常非常关键。远离打呼噜，你好，他也好。